15年历史的台铁台北机场，台北市长参选人柯文哲和学者讨论要怎么保存铁道文化。但前一天拜访南营基层时，他赞美蒋经国时代的政商关系操守规范严格，该成为台湾政治典范，还抛文到脸书，引发绿营反弹。立委段宜康就在脸书痛批柯文哲患有斯德哥尔摩症候群，遇过大过而肯定小功，这样的评论可笑极了。医师杨思培也抛文说，柯文哲竟然把恐怖统治称为操守规范典范，想要这招抢选票，根本是死路一条。民进党台北市议员王世坚再度被周刊拍摄到带着正妹到汽车旅馆幽会，而且这名女子就是8年前王世坚婚外情的女主角。再一次犯下大错，昨天王世坚说对不起社会大众和老婆，并且暂停所有的选举活动。这话一说完呢，立刻快闪，但是也立刻被媒体团围住。我做错了，我向社会大众道歉，更向我太太、我的家人道歉，我一定深自反省。向社会大众道歉，台北市议员王世坚再度被拍到带正妹上汽车旅馆，一跑就召开紧急记者会。我会尽全力完成这个对社会交付我的任务，而且这段期间内，我不再主动从事任何竞选活动。我静候大家决定我的去留，谢谢。暂停竞选活动，但面对去留语带保留，短短30秒道歉声明。话一说完，王世坚转头就走，面对追问支支吾吾。相信8年吗？不是那个，有8年才道歉过一次不是没有这个，就是我有答应人家去一个地方的一个路，所以我。媒体追上去想要问个清楚，但王世坚结结巴巴。加到搜查这个服务处，加到民警台查机，当时也带回被证伪资料。这人伫讲述是对外表示，讲等待因将这资料整理过了后，会出面向大家来说明，这是目前咱收到上新的消息。另外，这个议员来表示，这是表示表示的这个时代咯。这边电子行今日透早2点外时阵，3点半暝相向来发生火灾。厝主是一个消防队长，这消防队员接到报案了后，上来到现场，陆陆续续救出这个分队长的太太，也佫有2个囡仔。但是另外一个查某囝煞被护着走，倒伫这个楼梯间，送到医院了后，也是救袂回来。伤这难道受伤的这个厝主查某囝转出来，做简单的 CPR 了后，赶紧送医急救，厝主伫边仔着入去骗炮。
买新的还比较快。张老板小心翼翼地把面板拆开检查，每个动作都不敢大意，万一不小心撞到，整块面板可能因此报销。所以最常坏掉是这个。这个叫什么？就是贴约。就是因为零件太精细，有超过20年维修经验的张老板，还是得张大眼睛，小心翼翼。张老板说，液晶电视不但技术门槛高，维修困难，有些零件取得更是困难，像是连接面板的 IC 元件，或是最重要的液晶面板，如果遇到面板破裂，有些牌子的面板有钱还拿不到。就换了，要换整片的。那找得到这个材料吗？很难找，很难找，除非有到手的。我们来到专门维修液晶电视的店家，你可以看到呢，客厅摆满了各式各样的液晶电视，而店家为了修理民众呢可能遇到的问题，也准备了各种的零件。张老板说，如果电视的画面出现扭曲或是一整片的杂讯，就要拆开面板检查到底是面板控制模组还是 IC 元件出问题。光是检查就得耗上一段时间。如果是 IC 元件出问题，光是更换连接面板的 IC 元件，至少就要3到5千元。如果面板破裂，换一整块的面板，至少要5000元起跳，价格至少是原厂的一半。每一块面板型号都不一样，就必须要找到一样的，对不对？就一些要修理的人，他们能够开来话，咱就来几千块啊，了了，就要一台电视好看。张老板说，现在液晶电视越来越便宜，虽然维修的价格只有原厂的一半，但是愿意把电视拿来修的民众却越来越少，通常都是直接买新的电视机，部分零件取得困难，维修时间又长，加上修的人越来越少，也让这位修电视的老师傅不禁感叹，钱真的越来越难赚。东森新闻李宝仁、蔡双全在高雄的采访报道。